踩刹车。好，听到没有？一踩刹车就吱吱的响。我把车子开到旁边那个修理厂，他们都没有检查，就说我的刹车片该换了，报价800。我说800，你还不如去抢。说着我就把车子给开走了。今天刚好有时间，我就来自己动手看一下能不能把这个问题给它解决了。你看，这是我从网上买的刹车片，只花了80块钱。一会儿咱们看一下，如果真是刹车片有问题，咱们就顺手给它换上去。换起来特别简单啊，注意学，以后你去修车就再也不怕被坑了。来，先把轮胎给它拆掉。好，你看轮胎这就拆掉了。你看这个就是刹车片了，它装在这个刹车分泵里边。咱们先把这个分泵给它拆掉，特别简单啊。你看，就这一颗螺丝给它拆掉就行了。找个活动扳手套上去，然后逆时针轻的一拧，你看这就拆松了。拆松之后，把这个螺丝给它拧出来，再找一把起子从这个洞里插进去，撬一下，让分泵回位。OK， 这就撬好了。撬好以后，抬起分泵，你看就可以看到刹车片了。来，你看啊，这个是刹车片，这个是刹车盘，这个是刹车分泵。刹车分泵咬住刹车片，这个刹车盘就转不动了，松开就能转动；咬住又转不动了，松开又能转动。这个就是汽车刹车的原理。下边咱们就把这个旧的刹车片给它取出来，你看这样一拔就掉了，把里边这一块也给它拿掉。拿掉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好，问题的原因找到了，来你来看。哇塞，你看啊，这个旧的刹车片上边看到没有，这么多印点，是不是把这个刹车盘都磨出这么深的印子了？怪不得踩刹车会响。其实像这种问题啊，咱们拿砂纸把这个刹车片给它打磨一下，再装回去，问题就能解决。但是那个修理厂居然让我换，实在是太坑了。不过既然新的刹车片咱们都买回来了，干脆就给它换上去。装起来也很简单，你看这上下有凹槽，是不是？你把刹车片两头的凸起对着这个凹槽，你看啊，给它往里边轻轻的一推，你看这就装好了。把里边这一块也给它装上去。OK， 也装好了。两块刹车片都装好之后，把这个分泵给它放下来，拧回螺丝。用同样的方法把右边的刹车片也给它换了。对了，换这个刹车片啊，虽然简单，但是也有安全风险。如果动手能力不强的朋友，千万不要模仿。然后踩几脚刹车，把这个刹车踏板给它踩硬了，这样刹车才能正常使用。OK， 已经踩硬了，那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啊！我们来试一下看，踩刹车到底还响不响？来，走，踩，不响。